我们的来这个演出的目的，就是为了把少林武术带给更多的人呀、啊，更多的人看。因为好多人习惯中国功夫嘛，他去不了少林寺，然后他看电影，从电影上看的好多是虚构的东西，然后这样看真正的这种现实版的演出，才能看到他们感觉才够这个震撼。最危险的就是属于那种五枪刺身的，他都练了最少要八年，因为七八岁开始练，现在十六七岁吧。这些功夫就是那种随时就可以受伤的那种，就像那个脚踩在那个刀床上、刀山上那种。如果说你一不小心，就会比方说你啊站不稳啊，或者干嘛，就心里面有什么杂念，或者有什么歪一下、滑一下，就会受伤。最困难的地方其实在于个人的这种心理问题，就是你只要去心里面去能够克制，能够去这个克服这种种种困难，什么困难都不重要。我觉得有时候辛苦，有时候不辛苦。练熟悉了就不辛苦了，想家的时候就努力练武。可能是小的时候比较调皮嘛，然后一开始只是说是锻炼身体啊，就是练练中国武术这些就比较有好处嘛，然后就一直练，就练到现在。最危险的就是比如说对练，还有一些就是有一个就是五枪刺腰。